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就是那个傲娇的尼古拉斯破盖姐。听到这个开头，估计很多小伙伴都猜到了，这次地球又要破盖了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部很有深意的灾难短片《地平线》。虽然这部短片没有一句台词，但看完却让人脊背发凉，感觉很有深意。故事是这样的，话说在不远的2087年，世界局势日趋紧张，也不知道是谁先按下了核按钮。反正从第一个核弹升空开始，地球就进入了倒计时。本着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的心态，世界各国纷纷掏出了自己的大宝贝。随着一枚核弹忽然落地，一朵朵蘑菇云在地球上绽放开来。一阵叮叮当当过后，地球就这样破开了。看这阵势，当然是没打算给人类机会。在世界各国忙着相互投弹的时候，位于地球轨道上的太空站悄悄发射了一艘飞船。这艘飞船是美国联合航空的探索飞船。随着飞船缓缓驶离，我们才看到了核战之后的地球。虽然有些失落，但生活还要继续。离开地球轨道后，飞船开始驶离太阳系。也不知道在宇宙中飞行了多久，飞船来到了火星。刚开始花姐还以为飞船会在火星降落，因为镜头切换到了荒芜的火星地表。但下一秒，飞船却越过了火星，把火星甩在了后面。随着时间的不断流逝，飞船不断前进。接着，飞船又来到了木星。木星是一个气态行星，这里并不适合居住。很显然，飞船的目标也不是这里。飞船直接就飞过了木星。画面一转，在漆黑的宇宙中，一艘飞船孤独地划过星空。也不知道在宇宙中飞行了多久，飞船来到了另一个星系。这里的太阳和我们的太阳不同，恒星整体闪耀着蓝色的光芒。很显然，这个星系可能刚刚成型。越过这颗诡异的母恒星后，飞船似乎发现了目标。它的前方出现了一个巨大的蓝色星球，星球的外围还附着着好几圈土黄色的星环。确定目标后，飞船就驶向了这颗行星。但不知道什么原因，飞船在降落的时候意外驶入了星环区域，飞船的右侧瞬间就被陨石撞碎。从镜头中我们可以看到，飞船一直在试图修复轨道，避免碰撞，但可惜飞船还是失去了动力。穿过星环后，飞船开始不停旋转，最后径直砸向了星球内部。船体和星体大气层发生了摩擦，天空中出现了一道耀眼的亮光。虽然飞船顺利打开了降落伞，但可惜由于下降速度实在太快，减速设备似乎没有起到任何作用。紧接着，飞船砸到了星球地表，一声巨响过后，飞船就变成了破铜烂铁。难道说人类文明就要这样破开了吗？就在我们为人类文明惋惜的时候，镜头突然停在了一张报纸上，随后镜头开始不断放大、放大再放大。这时，一个个单细胞生命突然出现在画面中。随即镜头一缩，又回到了那张报纸上。报纸的标题上这样写道：保存我们的历史，一次一张照片。下面的小标题写道：地平线计划的故事。原来飞船上根本就没有驾驶员，这艘飞船是一艘无人驾驶飞船。它的任务是前往10光年外的另一个星系探索宜居星球。从星球的环境上来看，这里的环境似乎和地球非常相似。但可惜，因为那场核战，所有的人类可能已经破开了。即使飞船把信息发回地球，人类也看不到这一幕了。不过人类没想到的是，他们随手在飞船里丢的一张报纸，居然意外让这颗星球上出现了生命。也不知道这是幸运的还是不幸的。
也许再过几千万年，这里会变成第二个地球，枝繁叶茂，鸟语花香。但这似乎和人类没有关系。短片也在一片死寂中落下了帷幕。这部短片上映于2019年，是一位大学生的毕业作品。短片虽然只有5分钟，但看完却让人感触颇深，尤其是报纸中的那些单细胞。试想一下，地球上的生命会不会也是这样来的呢？我们可能也是某个毁灭文明意外投放到宜居星球的细胞，他们可能想让人类好好的活着，但人类却因为私欲又一次摧毁了文明。难道说所有智慧生命的结局都是这样的吗？那么小伙伴们认为，那些单细胞生命会发展成复杂的生命体吗？那么最后会进化成人类吗？好了，就这样，我即将存够50万粉的傲娇花姐。小伙伴们如果喜欢花姐解说，可以3连支持一下哦。我们下期再见 ，Goodbye。